你以为它是生的吗？其实它是一成熟啊，鸡肝儿。你吃着。你敢吃吗 ？Hello 啊！东海钻石湾店这家好吃的烧鸟店，不会还有人不知道吧？今天就带你看看好不好吃。听说他家鸡啊都是特种鸡啊，最大只能长到3斤。先来个鸡肉葱串，便一口吃提灯，我这个嘴也是足够大呀。这个芝士鸡肉棒啊，小哥哥现场给你磨那个芝士，可有仪式感了，好香好香的。他这烤的火候刚刚好，再烤老一点就不好吃了。以前吃烧鸟都在板前一道一道的给你，现在在屋里和你吃啊，完全不一样的感觉。看很多串都不认识，不知道是哪儿，吃就行了，反正好吃。这个牛舌一上，那香气就出来了。你们要点个这个，再来点刺身吧，切够厚的。看这个乌梅紫苏海胆，这看着好有仪式感，是不是像酒杯一样？这下面是蟹肉，上面是海胆，好好看，对吗？就那个牛奶的那个玉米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们也想找一个环境不错的烧鸟店，这家店还真不错，赶快过来吧。